好，我是吹萨克斯风的陈彦竹。大家一定会觉得说萨克斯风很重，其实一开始我也这么觉得，我每次打的时候都觉得很重，都不想拿，拿一拿都觉得好累。可是升上五年级后，我渐渐开始习惯了，现在都可以用单手拿萨克斯风，然后指法也越熟能生巧。我觉得乐器重并不能代表什么，努力才是最重要的。如果你不努力，就算你吹再棒，再令人羡慕的乐器都没有用。